的亮相我们的红毯，同时我们要赶快邀请已经呢在咪咕娃娃签文名的李荣浩，对，邀请李荣浩来到我们的采访区，首先跟我们的媒体朋友们来亮个相，跟我们的媒体朋友们来留下自己帅气的亮相，来。好，来我们右边的媒体朋友，看一下右边的媒体朋友，好。好，左边看一下。好，中间。好的，哇，欢迎二位。哎，今天怎么三缺一？对，听说王源是因为学业的关系今天没有来，对不对？对，首先跟大家打个招呼，好不好 ？Hello， 大家，我们是 TFBOYS， 欢迎欢迎，来，我们往前站一下哈。太欢迎你们了、哎、对，我觉得其实同时间要兼顾学业和演艺其实真挺辛苦的，我想知道你们平时是怎么去抒发自己的压力，有没有一些经验可以分享一下。一般因为我当时是正好也是高考，也很紧张，也压力也挺大的，嗯，但是因为就是还是就是希望能够考好一点，能够给自己一个交代，给大家一个交代，所以说还是比较努力的去学习。那减压的方式对于我来讲可能就是听会儿歌呀，或者就跟大家一个朋友去讲一下，这样分担一下压力。 对，因为其实大家都是在这样一个环境，都是在拼命复习，所以没错，这样的氛围也会让自己觉得稍微好一些。所以今天你们两个人功课好一点，然后王源是因为课业的关系在努力背书的，对吧？是不是？对，真的在背书哦、啊、你还对还不是在、啊、对，我们两个课也比较好。对啊，要继续跟大家来说两句。圣诞节了，有没有要给大家的一些祝福的话？因为今天呢我们很特别的一个环节给你们哦，你们说的话会在我们这个旁边的电视上直接用高科技的方法投上去，就是你们说的任何的祝福话电视上会同步的出现。好，现在主持人的话已经在同步了，要先试一下，你先来一下试试看。希望各位圣诞节能收到自己想要的礼物，然后注意好保暖。注意好保暖。你自己圣诞节想要什么礼物？我的礼物我就想，其实无所谓，就是有心意就够了。哇、这么成熟，现在都真的很感动。但是好贴心哦，粉丝送什么他都喜欢。所以你的圣诞愿望是什么？可以讲的那个愿望。我的圣诞愿望就是希望天没有这么冷，希望冷可以暖一点。好了，我们赶快把他们放进去吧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谢谢。有请二位把咪咕娃娃挂到我们的圣诞树上，也希望呢他们的圣诞愿望都可以实现了。对，好，那。